基础胶带、花朵胶带、纯玉格纹吊带背心、浪漫春日花朵半裙。二、基础胶带、刀模，像花朵一样绽放，像春日一样明朗。三、马克笔、刀模，让薰衣草开在你春日的裙摆。四、刀模、马克笔。三、色锦的花语是请思念我。五、纯色胶带、花朵胶带。谁说利落干练的连体裤不能搭配柔软明媚的花朵丝巾？六、纯色胶带、郁金香素材。如果单肩芭蕾舞裙舞动出郁金香的芳香。七、马克笔、包装纸。你的心情是否像这一抹绿色一样明媚？八、纯色胶带、油画胶带。鱼尾礼服裙最适合出现在音乐会了。